我要你等一下去吗？好好好，不好意思啊，不要，大家不要拍，一分钟而已。我刚问魏翔说，是不是讲到九点？他说讲到九点也可以啊。大家不要往前一分钟而已，赶快来跟偶像照相。老师，你也休在那打哈，赶快来，赶快发挥一下热情。要合照。